K 计划现在炙手可热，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跟我结盟的。小高总，你要知道，如果别人伸出了友情之手，你要学会握住，而不是像个孩子一样在这跟我置气。你现在可是上欧的一把手，如果这次 K 计划重蹈空中花园的覆辙，可就不是项目亏损这么简单了。你的上欧都可能赔进去，那可是你父亲辛辛苦苦打下的江山。还轮不着你教我做事。那倒也对，不过我还是想说一句，论胸襟智慧啊，你真应该向你父亲学习一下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下午好！感谢大家光临1年1度的跨国企业环保峰会。这1年来，我们在创下 GDP 新高的同时，也致力于环境保护研究，为全球环境的可持续发展贡献着我们的力量。就在几天前，上欧集团成功研发了他们的环保新技术 K 计划。高木上来之后，接下来，大家掌声欢迎我们的高董事长上台为我们致辞。先生们、女士们，大家好。当一个人走进封闭空间的时候，本能的会产生出一种焦虑的情绪。但当我们在同一个空间内加入大自然的设备后，不但可以改善建筑带来的压迫感，打扰了，还能一定程度上。我是世界环保组织理事，一会儿上台需要配合视频播放。现在都是大会都开始了，怎么才过来？可利用的土地越来越少，高层建筑越来越多。空中花园项目将成为这些高楼的点睛之笔，给钢混建筑带来生机，同时可以提高人们工作生活的品质。追求健康生态的生活环境已经成为人们选择居住空间的价值取向。空中花园生态建筑也将会被越来越多的人所接受，并看成是一种提升品味和档次的商品。越来越多的人已经开始逐渐接受我们空中花园的设计理念。空中花园尺度营造的方法和技术措施、安全防护的设计、绿化种植和植物的选取，还有未来我们将计划探索高层住宅建筑中共享空间的设计，不仅可以提升空间的延展性，更可以调节在封闭空间内的生存质量。除了视觉上可以让空间更具延展性，也能够增加舒适性与方便性，这就是自然的力量。我们是永远都会互相信任的。我永远都不会出卖你的。在我带领下的上欧，将会是一个全新的上欧。我们将杜绝一切以牺牲环境为代价的企业效益增长，致力于打造人类与自然和谐共存的生活空间，让人们足不出户就能够感受到大自然的恩赐。这将是人类居住史上一次具有划时代意义的革新。我会为了高级动物继续努力的。这就是我们的 K 计划，这就是我们的理想。罗盘给我吧。
不好意思。最早的空中拿错花园是新巴比伦国王搞什么呀亚尼撒二世在公元前600年左右建造的，演变到今天。不好意思啊，空中花园的打扰了，融合了对不起建筑城市和现代都市寸土寸金，可利用的土地越来越少，高层建筑越来越多。空中花园项目将成为这些高楼的点睛之笔，给高层建筑带来同时可以提高人们工作生活的品质，追求健康生态的伙伴。生物圈2号的实验是人类科学史上一次伟大的尝试。最终虽然没有能完成实验目标，却给我们留下了极其珍贵的实践经验和科学数据。我们必须承认，无论社会如何发展，人类对地球的依赖从来没有改变过。我是真没想到，一向骄傲的你，这2年在高木的背后是任劳任怨。这还是我认识那个万伟吗？那你可能搞错了。我一直都想做的就是成功男人背后的。那我只能恭喜你。空中花园在适应气候、改善通风和日照条件，你手上这个塑圈什么时候变成钻石？提高人们的生活质量方面都具有优势。未来，我们在生态建筑领域还有更多技术需要我们深挖和研究。比如，空中花园尺度营造的方法。你少多管闲事。我跟高木之间不过是时间的问题，而你始终都是个局外人。K 计划你也高攀不起。你就别再骗自己了。明眼人都知道你跟高木不可能。万伟，你是个聪明女人，与其在他身后做一个小丑，不如站到他的对面去。为人类塑造一个最为舒适、合理且可持续发展的环境。我认为你什么意思？生态建筑是我们未来建筑设计的发展方向。而面临地球环境的急速恶化，比起重新创造一个新的空间，如何保护、改善环境，并且使其持续发展，才是我们要认真思考的问题。怎么回事？我们资料呢？空中花园项目将成为这些高楼的点睛之笔。追求健康、生态环境已经成为人们选择居住的价值取向。空中花园生态建筑也将会被越来越多的人所接受，并看成是一种提升品味和大气的商品。你先冷静点。众人已经做了决定，大家都应该支持他。空中花园尺度营造的方法和技术措施，安全防护的设计，绿化和植物的选取，还有未来周尔文，于不接你小点声，大家都在注意我们。怎么了？我们干嘛来了？空间的延展性。你跟我走啊！我们的目标怎么改善人类居住？要把这拆了吗？让更多的住宅建筑发挥更大的。我咽不下这口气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以后还想跟我一起共事的话，请你现在立刻给我冷静下来。提高人们的生活质量方面都具有优势。还有未来，我们将计划探索高层住宅建筑中共享空间的设计，不仅可以提升空间的延展性，更可以调节在封闭空间内的生存质量。K 计划不仅是科学、美学与万物生机的结合。我们的空中花园更是人类未来原本也是要推广给千家万户。这就是我们的 K 计划。高木正在做的事情，这就是我们的理想，就是我们想做的事情。于不羁，于不羁，
我越不气。冷静了吗？啊？非要我用暴力是吧？我好好跟你说话，怎么就听不进去呢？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冷静？这是大家这么多年研究的结果。周文一个临时变卦，什么都不干了。哎，高栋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儿戏了？我接受不了这样的高栋，我更接受不了这样的周尔文。你之前不是还义正言辞地说你最了解周尔文了吗？啊？怎么现在反而接受不了他的决定呢？哦，你就这样了解他的？好不，我承认我是不了解他。当初那些话都是我忽悠你的，忽悠你放弃他，别喜欢他。满意了？满意了吧？可是我相信你说的了。我相信你说的我和周尔文不合适，我相信你说的我喜欢的只是我想象出来的周尔文，我都已经相信了。怎么？你现在要收回你说的话吗？用不着，我不收回。其实你很了解周尔文，你了解你周围的每一个人。正因为了解，所以你会设身处地的为每个人而热烈的活着，为他们的选择或激动或沮丧。这一点我真的很欣赏你。你刚才说你欣赏我？是啊，可是你再这样冲动下去的话，我就收回对你的欣赏。爷呀，哎，我可以因为你刚才那句话稍稍冷静一点。哎，我现在好多了，我现在特别冷静，我冷静多了。真的吗？假的。哎，你说我能怎么办？现在空中花园也没了，我和周文也吵翻了，对吧？你还对我拿出这么大一个杀手锏，我不想连你都对我失望。你不用沮丧，没有人的成功是一帆风顺。还有你要记得，你的敌人不是周儿，是高木，而高栋的路才刚刚开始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周尔文都早回来了，于不羁呢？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我刚在峰会上碰到几个业内人士，聊一聊有什么新项目可以合作。新的项目？那空中花园呢？给你拿回来。没拿回来，就这么算了，不闹了。这周尔文他有时候逻辑思维真的是……你说要真打起来该怎么办？你的思维才真的是，大哥，你现在关注点应该是你的成果被人偷了，你白干了。可是我只要知道实验成功了，可以用，就行了。总之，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吧。你能不能别总是这么一副无所谓的态度呀？你就不能对自己的人生积极一点吗？我很积极啊。我觉得与其花时间在这个项目上和高木撕扯，还不如去研究下一个课题。科学是无止境的，在这科学行了行了，我不想听你说了。亏我这么担心你，真是没得救了。我说错什么了吗？气死我了！真是扶不起来的阿斗。我就听男人说了，周尔文就这么放过那高木了。祖玛，算了吧，我想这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儿。周尔文放弃我可以理解，我都能想象到他忍痛割爱时候的样子。可无所谓呢，他好像真的完全不在意，已经开始思考下一个科研项目了。也就那天被偷的时候稍微难过了那么一下下，然后就不在意了。你说他这个人到底有没有感情啊？你先别激动，你又不是无所谓。你怎么知道他怎么想的呢？换句话说，如果无所谓因为这件事情伤心难过的话，你心里也不好受啊，对不对？算了算了，又不是我做实验，我瞎操什么心？哎，行了，你没跟无所谓和好啊？谁跟他和好了？鬼才跟他和好呢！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没和好就行。其实我也觉得特别不可思议啊，就这么放过那高木了？他们这些科学家一个个跟圣人似的，让我们活在现实生活中的人真的很没有安全感。就是，
要换做是我，我肯定打爆那高木的狗头。还有你啊，马上辞职，赶紧从那个公司给我离开，一天也别待了。我正想和大家说这件事情呢，辞职信我已经写好了。果然是我妹，当机立断。你看，不对啊，那你辞职之后怎么办？这个，你这事业得继续干啊，不能放弃啊。当然继续当设计师了。南安这么有才，以后就叫做自由设计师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以后咱就是自由设计师。南安，你干嘛去啊？啊，我有点事，很快回来。不是你这么晚出去安全吗？哎，安全。这个时候，确实应该给你一些个人空间，但是我想，你应该更需要我。对不起，让你们失望了，是我没能踏出最后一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现在的心情，好像比揭发上欧更加觉得内心坦荡。我们确实不应该用那样的方式反击高木。我理解你的，你是对的。高木不过就是将我们的梦想推广出去。南安，嗯，谢谢你。是我要谢谢你。是你用身体力行，将我内心的小恶魔驱赶走，于是它变得更强大。你说我们高动经历了这么多，这样忍辱负重，离我们的现实环保大计还会远吗？一定会实现的。我相信你，一定会的。不是我，是我们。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重新架构一个新的循环系统。重新架构，那岂不是要推翻以前所有的方案？在科学的世界里，永远都会有奇迹。周尔文，这个能实现吗？一定可以实现的。我们和 K 计划最大的不同就是，我们能让所有人用完全没有负担的去享受我们的产品、我们的设计、我们的理念。我明白了，方便、廉价，才是我们把产品推广到市场上的最好途径。周尔文，你就是天才啊！其实我也有一个想法，我想要成立自己的个人工作室。你看，你的环保大计，再加上我的设计梦想，将会开启我们人生新的篇章。那我们就一起努力。一起加油！
怕，如果你还在的话，你也会支持我的决定吧？昨天我在会场擅自做了决定，谢谢你们的理解。谁理解？我可没。于不忌，你有什么下一步的计划吗？我下一步的计划就是给大家放个假。什么？你还有心思放假？这些日子大家辛苦了。周尔文，你想散伙就直说，没必要打着关心大家的旗号，我觉得恶心。我有说过要散伙吗？我只是希望大家可以休息一下，做点自己的事，然后再重新投入新的工作。好，那我去找祖玛了。无所谓。无所谓。行，周尔文，反正你是团队领导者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但我告诉你，我不陪你玩了。周尔文，你知道我费了多大力气把于无忌叫回来的吗？你这是要干什么啊？我不就是放个假而已吗？为什么大家都这么敏感？你以为于不忌是为什么回来的？他是因为你呀！你难道不应该说些什么吗？你知道昨天他有多失望吗？你就一句轻轻松松放假。我需要多点时间和空间来想新的实验。你这些话可以对他明说，他可以理解的。OK， 反正你也做了决定，那我也离开一段时间吧。你有事情再电话我。加油！谢谢你。第一批资金入驻非常顺利，生产线也逐步启动。环保峰会上，我们的项目更是得到了广泛的关注。现在就 K 计划的定价问题，需要我们马上定夺。这个问题还用讨论吗？只有高价销售，才能保证公司的资金链正常的运转起来。可是，只有低价，才能做到迅速打入市场，广泛普及。我们上欧的人和产品，走的就是高端路线，所以格局不能改变。话是这么说，可眼下是非常时期。非常时期就得有非常的策略，这本身就是一个新的科技产品，就算是受到了广泛的关注吧，可如果使用率不高的话，很快就会被人们忘记。所以咱们眼下的当务之急就是用低价策略，将产品迅速的推出去，将市场牢牢的站住，这才是关键。剩下的东西全都放里屋。好。你这是要把这儿当成你的工作室啊？你说对了，聪明的祖玛小姐姐。可是办公室啊、桌椅啊、设计案例啊这些东西，你放哪儿啊？这么大的空间，哪儿我都能放，哪儿都是我的办公室。这可是当下最流行的集约空间，你 out 了是不是？能吧，我 out 了。
那你折腾吧，我帮你也去摆摆看啊。你慢点啊。哎，你别说，这东西往这儿一摆还真挺好，也看得出我祖玛当年是学建筑的了，我觉得不错。怎么样？今天多少订单？准备好了吗？哎，祖玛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我一个哥们儿研制出一种全新的外卖包装配送方式，绝对能稳稳当当的把你的蛋糕送到客户手里。只要你别把我蛋糕弄洒了，你爱有几种有几种。我给你拿蛋糕去啊。哎，我给你弄10种。好啊。给你辞职了？你觉得我还有继续留在商务的必要性吗？没必要。要我说，这高木也不是什么好鸟，道貌岸然。你辞职辞得对，哥支持你。哎，对了，你这儿有没有什么工作室的宣传资料啊？我们哥几个送外卖的事，宣传宣传。哎，没必要啊，咱们还是低调点吧。这个设计工作室啊，跟哥的外卖不是一路子。啊，也对。那你说，让哥怎么帮你？你去帮祖玛吧，我这用不着你。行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没事，不好意思啊，没关系，谢谢，没事。你年纪轻轻的就对我这儿这些个废品这么感兴趣，还真是很少见啊。这怎么能是废品呢？这些都是宝贝啊！老板，我是学设计的，所以特别喜欢你这个模型。你的这些东西都怎么卖啊？你看中了哪个，我免费送给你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这有什么呀？缘分无价嘛。请问是李南恩小姐吗？哦，你好，我是李南恩。李小姐你好，这是我的名片。我想找你做室内设计。但是我的设计工作室今年才刚刚开业，冒昧的问一下，您是怎么知道这里的？哦，是张清芳女士。我本来想找她做，但是她太忙了，就把你推荐给我了。是这样啊，没错，她是我之前的老板。哦，张女士给我看了一些你以往的作品，我觉得是我喜欢的风格，但是这次我想要的可能跟你以往的风格不太一样。你有什么想法可以提出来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父亲呢70多岁了，下半身瘫痪，但是老爷子很固执，他不愿让别人伺候，也就赶走好几个看护了。所以我想，能不能把家里变成全自动的，至少让老人走起来能够比较顺畅。比如说如厕呀、进厨房啊，还有上床休息什么的，不需要别人来协助，又不破坏美观。不知道这样能不能实现？您真的太孝顺了，我想我可以试一下。真的？哎，李小姐，那真是太谢谢你了。哦，对了，这是我父亲一些资料还有照片，希望能对你的设计带来一些灵感。好的，谢谢你这么无条件的相信我。发一个报价给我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把定金打给你。哦，不用这么着急的。这样吧，魏先生，我先做出来一些方案，然后拿给你，您先看一下再确定。也好，那我们保持联系。好，辛苦了，那我先走了。您慢走。慢走啊！没想到张廷芳那个老巫婆还挺有情义的，你刚一辞职就砸个这么大的单子。嘴上积点德吧，祖玛小姐姐。你看，咱们这就开工了，赚钱了。帮我搬一下。哦，我去送蛋糕了。哎，赚钱也不分给你。有点快吧？
了，火了，彻底火了，又是20单。哎，我手下人都不够用了。这得谢谢你帮我在朋友圈经营啊。今儿又写什么段子了？我这老板没火，你这段子手可要火了啊！我这有秘密武器啊！什么呀？给你看看啊，看，前20个下单的全有赠。哎，这不是？对，你最爱的面膜，一女一仿。你知道这叫什么搭配吗？啊，这就叫甜美组合。能不能给我留一个？没问题。真有你的，这都能想得到。我说有时候这思维就……你怎么来了？我，祖玛，从今天起，我也要在甜品店工作。你不做实验了？哎，陆总，你干嘛去？你好，哎，帮我拿下这个。好嘞。您要哪个？巧克力。再拿个抹茶的。好的。您是堂食还是打包？打包吧。这边来。哎，不是，真打算那在这儿干活？我自己都忙不过来呢，顾不上他们。那你这，您是微信的支付吧？你是最近闲的没事干，跑这儿添人乱啊？别动！我要说什么来着？千万别帮倒忙。谢谢光临。你多虑了，我们科学家可是眼明心细。有，是眼明心细。不过这做买卖啊，和你们搞科研确实有那么点不一样。这做买卖啊，有时候讲究的是高情商，这方面真得注意注意。我倒不用注意，反而是你，脑子足够聪明，就不会稀罕那些耍嘴皮子的旁门左道。行，老板都没赶你走，我就更没资格了啊。不过以后你在这干活要认真，今天算你入职，我欢迎你。来，祝你入职愉快。如果你不在，我会更开心。哎呦，那对不住了，估计你以后开心不起来。最好撒手，要不然别人说我欺负你。白灵儿，你最好知难而退，否则你那点智商会被别人笑掉大牙的。不好意思，体力活不用智商。你知道如何打扫路线使得路程最短吗？你知道如何调配出最低廉的消毒水吗？你知道如何让室内免去苍蝇的骚扰吗？你不知道，所以你还是出去跑腿吧，免得在这帮倒忙。谁帮倒忙还不一定呢。瞧你，走着瞧着走着瞧。这是沙漏，它是计时用的。你看，等它转到没有了，就可以再翻过来继续转。啊，小王来了，来，咱们走吧。爸，我是高木。小王，怎么了？不是要去公司吗？走。您不用去公司了，您以后都不用去公司了啊。公司交给我，您放心吧。高木，高木他答应接手公司了。好啊，太好了。好，对，他答应了。啊，您一定要相信他。他一定能胜任的。你知道吗？我盼望高木来帮我盼好多年了。好，太好了。
咱们去哪里玩呀？太好了，爸。高董，这些是老高董最重要的东西，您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对他恢复记忆有帮助的。谢谢。你怎么这么早的？门口卖早点的6点就开门了，我以为食品店都是这时候开。也正常，一日三餐你也就早饭会好好吃。哎呀，你可以打电话问我几点开门的。我怕你拒绝我。你真的想好了来帮忙？我可告诉你，我顶多管你午饭和晚饭，工资是肯定没有的。饭都不用管，我可以自己点外卖。行吧，那你看看我这儿，你能干嘛？你确定？哎，小伙子啊，你算算清楚哦。我这个会员卡是充500打9折，哎，周末每一单要减10块钱的。哎，小伙子呀，这个你搞错了吧？这个蛋糕本来我就是在折扣区拿的，它本来就是打8折。我今天参加的是满66打5折。今天是礼拜6，分开来算，一个蛋糕算一单啊。下午4点到5点的时段，所有饮品都是买1送1。我充了这个1000块钱的会员卡，所以它是8折之后再8折。不好意思，阿姨，生日当天是88折优惠。帅哥，你是不是算错了呀？不是满8折之后再8折。怎样的啊5折吗？你们已经满了，哎，无所谓，无所谓。我怎么了？你晕倒了。不可能啊！真的。祖玛，这个会员卡和优惠券是你想出来的吗？不是我，是他。你好，怎么支付？哦，有优惠券是吧？哎，好。哎，算了，你还是给堂食的客人点单上餐吧。哦。哎，你好，我要一个树莓芝士蛋糕，一个蓝莓蛋糕，哎，不要给我放芝士啊，和一个钟乳芝士布丁。我要一个珍珠奶茶3分糖去冰，再来一个珍珠奶绿7分糖少冰，再来一个乌龙奶茶加奶盖加珍珠加红豆加布丁。哇！榴莲忘返这名字好玩的吗？哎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有芒果吧？不行的，我芒果过敏的，不能吃的。舒芙蕾，我就要这个了，舒芙蕾。舒芙蕾要等15分钟。那算了算了算了，我不要了。拿破仑吧。哎，有点大，有没有小的呀？我现在减肥，一个人吃不了的。服务员，哎，你想来多长时间了？马上就来，快点。哎，我不要芒果小一点的啊。我的少冰少糖，知道。哎，我要的是蓝莓，你别给我树莓啊。我知道了，记住了，不好意思。
们俩先走了啊。活儿我们都做完了，你也早点回去。拜拜。路上小心啊，注意安全啊。喝口水压压惊。工作真是太可怕了。都是一些为了促进消费的小伎俩而已。其实你不用勉强自己的。我连诺贝尔奖都敢尝试，这点小事儿我可以。可是术业有专攻，这些事情根本就不适合你做，你干嘛为难自己？因为我想和你待在一起。自从跟你分开以后，我知道什么是因病、刺激、创伤而造成内心难受的感觉。什么感觉？疼。苏爸。啊？我送我回来了，你收拾好了吗？咱们回家吧。我里面还没收拾完呢，你先回去吧。哦，对了，明天早点过来吧，一早上有10几个蛋糕要送呢。啊，没问题。哦，对了，昨儿店里做活动那个面膜，你不是喜欢吗？我给你留了存货。真给我留了这么多啊？那我先回去了，早点回家。拜拜。谢谢啊。以后我送你面膜，你别要他的了。活动送的。这么晚了，你不跟他一起回家？哦，那我把他叫回来。不，我的意思是，我帮你收拾，我送你回家。还有店里剩的那些甜品，我可以拿回去吗？你不是不吃甜品吗？因为甜品当中含有大量的反式脂肪酸，当我听到这个名词以后，我就对其产生很不好的印象。所以我一直认为甜品和油炸食品是对人类最不好的东西。所以你以前才那么抵触当我的小白鼠的。是。那你现在干嘛要吃我的甜品？我怕顾客明天又问我一大堆问题，我又答不上来。我要回家做功课。你自己去拿吧。好。已经按照您的意思吩咐下去了。K 计划的出台，定了一个比较合理的价位，董事会也都接受。推行下去吧。还有，这个计划的执行团队，现在有几家公司候选。我知道您在想什么。为什么不去找周博士再谈一次呢？为什么公司的机要室我进不去了？为什么连定价都不通知我？为什么现在大大小小会议都没有人告诉我？